上场之前我就已经很紧张了，然后他打完后我就为他高兴。其实我这个应该是我的棍，在棍的时候他在台上看着，然后在刀的时候他其实我还没上场的时候他在我旁边，然后他哭得比这个还惨，然后我看到了真的心也是会有点疼，但是就比赛的时候就带着一种英语叫 confidence， 带着那种感觉对上场。